什么程度建议要动手术？会不会医师一下就建议要开刀啊？什么程度我们可以分主观跟客观。主观的就是自我感觉，当你觉得影响到你的工作表现、睡眠品质，甚至影响到你的情绪，为什么有人鼻塞心情很暴躁嘛？可能怒路歌，或者开车就开始生气了那种，这种我就会建议要手术。客观就是你去做耳鼻喉科做检查，他撑开你的鼻腔，发现哇鼻中隔好弯呐，都堵住了。另外一种是下鼻甲很肥大，也都堵住了空间，造成你气体的进出受影响。气体进出受影响，其实你容易精神不好，晚上睡觉会打呼，打呼不仅吵到自己，还吵到枕边人，整个家庭的小孩也睡不好。所以如果是这种客观的医师检查认为阻塞程度很严重，我们通常呢会先透过药物治疗的方式。药物有哪些呢？有吃鼻塞药、抗组织胺，喷一些鼻喷剂，跟刚刚说的物理治疗、洗鼻啊，如果都还是没有明显的帮助，或者你对药物的依赖性很高，这时候大多数的医师还是会建议你透过手术来把空间弄大一点，鼻中隔弯曲的就把它矫正，下鼻甲肥大就把它缩小或切掉，这些都可以大大改善你的生活品质。